那再来就有同学说，老师，可是我们习惯上是这样，如果他按确定哈，这些离开了，可他说，可是理论上比较正确的叫 UX，使用者的界面应该是，如果他按确定之后呢，他应该再回到输入界面嘛，不然他每次就还要再按一下，这样好像，不是那么的友善。因为他为什么啊？他是不知道嘛，所以你就按了确定之后，就让他再跳进来在这里就好了，就不要让他结束掉，哎，对不对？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吧？哈，所以有的时候程式该如何跑，有的时候你还要再针对你实际上你 user 的状态。所以呢，哈，如果假设像我刚刚讲的，我不是 is sub 哦，而是什么？而是应该是要让他回到这个地方，让他再输入一次。有没有？你因为你已经警告他了嘛，可是你离开了，他要再按一下。所以哈，如果你要让程式回头的话，比如说我刚刚是 is sub 是直接跳离了。如果你今天希望让程式回头到这边来的话，那你可以用一个方法，就叫 go to 的叙述。go to 哦，OK，go to 应该可以懂的意思吧？到哪里嘛？然后你在那边做一个标签就可以了。所以哈，比如说我今天呢。在这边做个标签，标签怎么加？R1 加个冒号，这个叫标签，有点像那个做网页里面的书签嘛。好，那你这个地方就不要用 is sub。假设了哈，我这边注解掉好了，我用的是让程式回到这里的话，那你可以用 go to，然后呢 R1 就可以了。那上面这边要冒号，这边不要冒号，意思就是说呢。当我到这边的时候，那我把程式怎么样跳回到这个位置，意思就让它在执行这一行。OK，应该可以懂这意思了哦。这个 go to 的话，不是每个语言都有哦。现在恐怕只剩 VBA 有这个了，其他语言都没有 go to 的叙述了，所以程式不能回头。但是这个回头不能不能回头，其实有时候有风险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变成说它会跑不出来。它可能结构会变程式回去啊，它又来又回去，所以哦，这样啊，我做一次有看法，所以特别是应该知道意思吧？啊，这个还蛮有用的。然后呢，你就按确定吧，刚刚没有填嘛，请务必输入。刚按确定是离开了，但现在是什么？又回来了。OK，大家都又不填，又回来了。按取消又回来了，按叉叉一样又回来，所以它一定要输入一点东西。如果没有输入东西，它是绝对不能往下走，它没有办法取消哎，这样好像也不太，反正啊，算了，就是知道一下，反正你主要针对你的使用者或者你自己使用的话，你可以怎么写啦？我刚刚这边提了啊，当然你可以乱填啊，比如他不知道说那按确定的话，然后他一样跑，可是会有个问题，没有东西，对对对。所以第三个防呆是，如果没有查无资料的话，就不应该帮他新增一个空白的工作，不然现在有点像多余的。所以怎么办？防呆三，如何当他输入关键字里面查不到东西的话，然后跟他讲说查无资料，就没有了。OK，怎么做？所以请各位试一下。